你在这儿啊？我还以为被人蒸了、炸了、煮了、烧了、吃了呢。为何如此惊吓？不过你常常化作人形，却忘了穿衣，实在是不同。若是女子，恐怕要被你吓得花容失色了。哦。别怕，我是小白。小白，你现在应该叫我龙王大人。你真的是我救的那条小白蛇？不是蛇，是龙王。你刚刚不是还在找我吗？怎么我一出现，你倒是害怕了？但你喂我吃蒸蛋，吃榴莲，我都还记得。对了，还有糖炒栗子。糖炒栗子是你买的？当然。真的是你啊！总之，你救了我一命，我会竭尽全力去报恩的。说吧，你想要什么东西？这3界之中，只要你能说出来。我不用，我知道你没事就好了。医者行医，不是为了报恩的。虽说你能给本座治伤是你的荣幸，不过本座不想轻易接受别人的恩惠。快说，你要我怎么回报？真的不用。哎，对了，你要真想回报的话，那你能不能把我买的榴莲拿走？我还挺怕那味道的。不是你喜欢吃，才献给本座的吗？明明是你喜欢吃，我特意买给你的。总之，你是特意为本座准备的。是啊，用我的月银买的，可贵了呢。那你也不问问本座爱不爱吃？不是，谁知道一条小蛇还会讲话呀？刘莹，刘莹，你在哪儿？来了。小姐找你。总之，榴莲记得拿，我先走了。